好，请大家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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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好，请大家放掌。我们今天先跟大家讲新的内容。今天我们会讲这两个字“神通”两个字。在讲这两个字之前我跟大家讲一个佛顶的故事。大家就知道佛教里面所说的神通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为什么我们出家法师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对于神通有种种的忌讳，或者说我们在用神通方面有什么方便，有什么需要注意的一些事项。作为我们出家法师，包括一些在家的修行者，大家如果修行到一定的功夫，那这个神通自然而然就会来。当你得到这个神通之后，你要怎么去处理？你要怎么样去好好利用神通，不被这个神通的现象所迷惑住，就是不会被这个神通所障碍住。我觉得这个对于一个佛弟子修行在菩提道路上都会遇到的这么一个问题。我在讲神通之前，首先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这个故事是记载在增一阿含经。这个故事的内容呢，它是讲琉璃王灭释迦族的这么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发生在佛陀在世的时候，也就是公元前2500年之前。那个时候佛陀在世，这个故事可以说是在佛教内部当中是一个血淋淋的故事。这个故事的起因是这样的，就这个故事讲到乔萨罗国的国王，这个国王他的名字叫波斯匿王。他在年轻的时候，因为希望跟释迦族的公主结婚，于是呢，他就命令释迦族就是送一位公主，然后跟他成亲。那个时候释迦族在印度算是一个骄傲的民族，他觉得自己释迦族高高在上，觉得波斯匿王乔萨罗国配不上他，于是呢，释迦族呢就暗中就是暗自去找了这么一个地位卑下的这么一个卑女，去假扮成公主，然后跟波斯匿王结婚。这个卑女就嫁给了波斯匿王，也就成了后来的波斯匿王的夫人。经典里面称作为茉莉夫人。茉莉夫人就是茉莉夫人嫁给了波斯匿王之后，生下了一位公子，这位公子的名字叫毗琉璃。后来等这个公子毗琉璃长大，他要回到他的母亲的家族，也就是释迦族的故乡。等他回到故乡的时候，
他遭受到故乡所有的乡亲乡民对他的羞辱，仅仅只是出于他就是一位卑女的这么一个身份。于是呢，这个毗琉璃呢，内心就非常怨恨释迦族，发下恶愿，就说长大继位了之后一定要报仇。当他继位的时候，他成为琉璃王的时候，于是就率兵攻打释迦牟尼佛的祖国，也就是释迦族。佛陀作为一个慈悲伟大的这么一个教主，他虽然出面去帮助解决这一段的不愉快的经历，但是仍然无法阻止这个业力的牵引。你看故事里面讲到，当佛陀知道这件事情是释迦族的共业果报即将成熟的时候，当他听到消息之后，他还是非常的慈悲，悲听悯人，更是为了琉璃王，怕琉璃王造下种种的杀罪而堕落到地狱道里面。于是呢，佛陀就独自一个人来到琉璃王的军队必经的路上去等待琉璃王。他在一棵树下静坐，等待琉璃王的到来。当琉璃王远远地看见佛陀在这么一棵树下坐着，他就去顶礼佛陀，就是问佛陀，他说慈悲伟大的佛陀，他说这个前面有很多的树，并且比这一棵树大得多的树很多很多，那个树荫很大，你坐在那些大树底下好乘凉，那些大树为你遮蔽太阳，那你为什么不去那棵那么大的树下去坐，偏偏选择了我要必经的这么一棵小树上坐？佛陀就回答跟他说，他说你说的没错，但是释迦族作为我的亲族，就是亲族的这种恩德胜于一般树的恩德。这个琉璃王是一个聪明人，他听出佛陀的弦外之音，深受感动。他心里面想，就释迦牟尼佛为了他拯救他的亲族释迦族而示信在这个地方，于是他就打消了就是去起兵攻打释迦族的这么一个想法，然后就回国了。就这样连续的好几次出兵，到了第3次的时候，前2次琉璃王要出兵攻打迦毗罗国的释迦牟尼佛，途中都遇到释迦牟尼佛坐在树下，然后琉璃王他只好下令收兵。但是由于众生的共业的缘故，佛陀知道释迦族的共业的果报是无法避免的，如是因如是果，是无法再去阻止的。但是作为佛陀的大弟子，神通第一的目犍连尊者，他听到琉璃王又要起兵去攻打释迦牟尼佛的迦毗罗卫国，要去消灭释迦族整个这么一个民族，于是呢，他就自己想出一些主意，要去拯救释迦族。他想到有这么几个主意。
想到4种方法，就第一种方法就是将释迦族的所有的男女安置在虚空当中。第二种做法就是把释迦族人都安置在大海之中。第三种做法就是把释迦族所有的族人安在2座须弥山之间。第4种做法就是把释迦族所有的族人安置在他方的国土当中。这样琉璃王尽管想要灭佛陀的故乡、佛陀的族人释迦族，但是他还是无从下手。这个时候，当佛陀得知目犍连的想法之后，佛陀就告诉神通第一的目犍连长者，他说：你虽然有神通，可以安置释迦族的族人，但是众生有7件事情是无法逃避的。所谓的7件事情，就是生、老、病、死、罪、福跟因缘。这个时候佛陀跟目犍连说，他说即使你以神通的力量要去拯救迦毗罗国释迦族的所有的苦难灾难，但是你还是无法逃脱释迦族在过去所种下的罪业果报。这个时候佛陀的大弟子目犍连长者听了释迦牟尼佛的开示之后，他还是不忍心佛陀的故乡释迦族所有的男女会受到迫害，于是他就利用他的神通。我们知道佛陀所有的弟子当中，目犍连长者的神通第一，他用他的神通力将释迦族的4、5千人放入他的钵内。我们出家人都有托钵的钵，他把4、5千人利用他的神通力放至钵内，然后举至虚空当中，就是在虚空当中把它给藏起来，希望佛陀的释迦族能够躲避这一个劫难。后来当琉璃王把释迦族所有的族人都杀死的时候，这个时候算是战争的战事已经结束了之后，目犍连长者他心中沾沾自喜，他到了佛陀的处所，他跟佛陀高兴的时候，他说我做了一件大事。什么大事？他说当琉璃王攻打迦毗罗卫国释迦族的时候，我利用我自己的神通，将迦毗罗释迦族的一些族人4、5千人安置在虚空当中，我解救了他们。这个时候释迦牟尼佛就问目犍连长者，他说你去你的钵看了那些释迦族人的情况了吗？你如果没有的话，你现在去看一看他们的情况。这个时候目犍连长者以他的神通从虚空当中将他的钵取下，结果当他看到钵里面的人全部都已化为死水，全部都死亡的时候，这个时候他非常悲戚的告诉释迦牟尼佛，他说这钵中我所拯救的4、5千人释迦族人全部都已死亡殆尽，
他说我虽然有神通力想要拯救他们，但是仍然无法泯除他累世所种下的罪因苦果。这个时候佛陀就非常慈悲的告诉目犍长者，他说人生当中有7件事是无法改变的，这7件事就是生、老、病、死、罪、福、因缘。即使佛菩萨也是改变不了。所以我们佛法讲，神通虽然是一件很好的事情，但是神通毕竟是我们修行的一个方便，绝对不是一个究竟。我们佛弟子如果在修行的过程当中，你把神通作为我们修行的最高目的，忽略了解脱这么一个最大目标的话，那我们就会本末倒置。所以我们作为一个佛弟子，从这一个故事当中，从这个释迦族被灭的这么一个过去的因缘当中，我们可以知道业力是多么的可怕。从佛法的角度讲，佛法讲种瓜得瓜，种豆得豆。我们所造的因，将来总有一天都会积成果，总有一天会现行，总有一天我们要受报。所以佛法讲，不是不报，是死后还没有到，死后到的时候自然就会报。当然这个释迦族之所以被琉璃王灭尽，这个佛典中也记载了过去的种种因缘，那是因为过去在久远劫前，在一个城中有一个捕鱼的村落，这个村落里面的所有居民都捕鱼为生。在这个村中有一个很大的鱼池，里面有很多的鱼。当时这些村民都是以捕鱼为生，有这么一个大饥荒的这么一个年代，然后所有的村民都饿得不行，然后去把这个鱼塘里面的所有的鱼都给捞出来。这个全村的人不分男女老少，都到池边里面去捞鱼。据说那个时候村庄里面有一个小孩子，这个小孩子呢，虽然他不捕鱼，也没有伤害那些鱼的性命，但他见到鱼在那些岸边被捕，他心里非常的欢喜，还拿着一个罐子在那个鱼的头顶上敲了那么3下。据说这条鱼就是现在的琉璃王，他所带领的军队就是当时的鱼群。这个塘里面就是这些所有的捕鱼的居民，就是现在的释迦族。而那个顽皮的小孩在那个大头的鱼上敲了3下，据说是释迦牟尼佛的情商。你看释迦牟尼佛情商虽然没有捕鱼，没有杀鱼，但他因为看到这些所有的鱼被杀，他内心欢喜，还在鱼的脑袋上敲了3下。就是因为这么一个原因，你看释迦牟尼佛成佛了之后，大家如果看释迦牟尼佛传，释迦牟尼佛经常放油拼土头
痛，他的脑袋经常无缘无故的头痛。所以这个就是如是因如是果的最好例子。所以我们作为一个学佛的人，你看从这么一个典故里面，我们可以找出一些因果报应的这么一些例子。所有的果报，我们现在所说的报，不是无中生有的，都是我们在今生乃至无量劫以前所造下的种种的因，然后到今生这个因缘果报成熟了，那我们就开始受报。所以那个时候你看，当释迦牟尼佛敲那个鱼头的时候，那个时候那几只大鱼就在那里互相讨论，那些鱼被杀的时候，他有嗔恨心，他说我们今天无缘无故被这一个餐肉里面的所有的居民捕杀来吃，将来我哪一天有福报的时候，我不在做鱼的时候，我一定要有找机会来杀害这一群人，来找他们报仇血债血法。你看这其中的一条鱼就是被释迦牟尼佛敲了头的，那就是琉璃碗的情僧。另外一些鱼就是琉璃碗的部众，就是琉璃碗的那些手下的虾兵虾将。所以释迦牟尼佛释迦祖遭受这么一个灭顶灭祖大的劫难，你看这个都是过去所造的业因。到了释迦祖佛陀出现的这一代，果报成熟的时候，你看他还是要受报。这个你看因果报应真实不虚。佛典里面经常讲善恶之报如影随形。你看我们走路，你看对吧，我们有影子，这个影子是跟着我们的人，那我们所造下来的那些因，造下来的那些所有的善因跟恶因，它就会跟着我们，乃至我们哪一天到了受报完为止，那这个因缘果报才算是告一个阶段。所以佛法里面讲祸福无满为然自招，就是祸跟福它不是说来就来，就是我们无始以来我们众生所感召的。所以佛法叫我们向我们存好心，做好事，做好人，说好话，就是为了要避免让我们少造一些恶因，将来少受一些恶果，少一些冤亲债主。这个对我们在菩提道上的修行，我觉得有很大的帮助。所以讲到神通，我跟大家分享这么一个故事，就是神通抵不过业力。所以在佛门里面讲，神通虽然是修行的一个 package， 我们修行对吧，有很多的利益，会得到种种的神通，会得种种的智慧。但是这些神通，虽然我们有时候无意当中你得到了，但是你不要把神通当做一个究竟。你如果把神通当做一个究竟，那你会走火入魔，修行的时候会有种种的障碍，会事倍功半。所以呢，从这个故事里面就告诉我们，就是业力比神通来的更厉害。
更可怕。作为一个佛弟子，我们在修行过程当中，我们不可不谨慎，不可不小心。所以佛法提醒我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我们要注意我们每时每刻的举心动念，你要保护好你的善念，让那些恶念不再升起，那你自然而然就会在菩提道上与菩提道相应。所以这个是佛法的这么一个因果的概念。所以我们作为一个学佛弟子，我们在学佛之前，你一定要树立起因果的概念。佛法讲万法皆空，因果不空。你看释迦牟尼佛、释迦佛他都成佛了，他都了尘脱死，超脱六道轮回。你看释迦佛作为人天之导师，三界之教主，三类发生，天上天下无如佛。天上天下唯释迦佛为佛独尊。他作为一个你看解脱了，他作为一个佛陀来说，他都逃不过三世因果的报应，更何况我们凡夫众生还在菩提道上挣扎着。所以我们要注意我们的行为，注意我们的三苦意三业，让我们在三业上清净，这样才会真正跟菩提道相应。好，今天晚上的讲经部分我们先讲到这里。